如此强大的身体机能，配合周密的繁殖方式，让短吻鳄的分布地直接占了美国本土近1/5的地区，在10个州都有分布，甚至直接越过了北纬30度，种群数量超过100万只。然而，正因为这样，短吻鳄与人类的交集变得越来越多。虽然没有主动捕食人类的事件，那个马桶一样的嘴也确实不容易致人死亡，但短吻鳄时常在可见度很低的沼泽中埋伏，误判猎物，将钓鱼佬投入水中。即使没有造成致命咬伤，也有溺水和感染的隐患。更有甚者，在繁殖期时，将溅起水花的快艇当作竞争对手，出现多起撞船事故。自1948年以来，佛罗里达共发生了257起袭人事件，约每年5起，其中23人死亡。自1970年以来，全美共发生了至少28起短吻鳄致人死亡的事件。从19世纪末开始，随着人文冲突的增加和皮革贸易的发展，越来越多的渔民、农户和皮革厂组织起狩猎队，大规模捕杀短吻鳄。到上个世纪40、50年代达到顶峰，加上密西西比河沿岸农产品加工的需要，大量污水被排放，湿地遭到破坏，这让短吻鳄一度被认为难以支撑到21世纪。全美国分散种群都有灭绝的危险，其中一些州的短吻鳄已经下降到仅存100余只，更有部分湿地的种群已经完全消失。于是1967年，短吻鳄被列为美国国家濒危物种。随后，密西西比河沿岸及曾经有短吻鳄分布的南方各州开始严格控制污水排放，少数工厂允许在佛州及部分种群状况较好的地区限额狩猎，散户或在非狩猎区以获利为目的捕捉短吻鳄均属违法行为。同时，美国鱼类及野生动物管理局为首的众多野保机构立即展开短吻鳄人工繁育，并在种群已经消失的产区进行野放。到1987年，短吻鳄的数量终于恢复到正常水平，到如今更是增长到了218万只，成为全世界野生数量最多的鳄类，很可能没有之一。但让人没想到的是，短吻鳄种群恢复计划刚刚取得成功，其巨大价值就通过一场意外凸显出来，可以说是无心插柳，柳成3倍防护林了。而短吻鳄更是给人们展示了一波什么叫绝境救场。20世纪40、50年代，海狸鼠作为经济动物从南美洲被引进到了美国南部沿海城市。随后因飓风、繁殖场逃逸等原因，这些海狸鼠进入了野外的湿地沼泽。由于当时正处于短吻鳄数量下降时期，且全国忙于发展工业，无心在意生态问题，这些海狸鼠的数量迅速壮大，到70年代初一度接近100万只，其中路易斯安那州受到影响最为严重。这些海狸鼠不仅挤压本土物种生存空间，还会在泥质防洪堤坝上挖洞筑巢，出现决堤的隐患。南方各州每年投入大量资金用于控制海狸鼠的数量，以及维护农田、修缮堤坝。然而，紧跟着海狸鼠的数量达到顶峰，短吻鳄的种群恢复工作也在按部就班的进行。到70年代初，尽管野生短吻鳄仍作为美国国家濒危物种，但在部分种群恢复较好的地区，其对海狸鼠的控制能力已经开始崭露头角。到80年代末、90年代初，多年的积累终于引发质变，满血复活的野生短吻鳄猛男回归，开始把泛滥的海狸鼠当作主要食物，还会破坏海狸鼠的洞穴，用汁液泥土在其上筑巢。不仅被海狸鼠入侵最严重的路易斯安那州情况大为好转，他们更阻止了海狸鼠继续向东部佛州大沼泽扩散，并在那里进行新的围剿。相比路易斯安那，在佛州的短吻鳄可没那么轻松。刚解决了海狸鼠的问题，佛州神仙遍地的生物入侵狂潮就开始了。中南美的白凯门鳄略略蜥，非洲的尼罗鳄、尼罗河巨蜥，亚洲的泽巨蜥等等。奈何短吻鳄种群再壮大，也是双拳难敌四手。佛州都被入侵成筛子了，根本阻止不过来。也正是这个时候，短吻鳄遇到了自己的一生之敌——缅甸蟒，并成为了北方地区生物入侵防治的最后一道防线。从上个世纪90年代开始，作为宠物进口到美国的缅甸蟒，因为养殖逃逸及个人放生等原因，逐渐从佛罗里达开始向美国其他各州扩散，并迅速形成野生种群，造成巨大生态破坏。由于缅甸蟒同样可以在较低气温下冬眠，这让它们一路北上，入侵范围越来越大。而这时，在其入侵区域靠北的各州已经很少再有数量庞大的本土顶级捕食者与其抗衡，短吻鳄成这些区域内唯一可以制约缅甸蟒的家伙。不仅面对幼体就和吃辣条一样，即使体型较大的成体缅甸蟒也可以像武大龙一样解决。由于本身种群数量庞大，日常捕猎别的中小强动物还会对入侵的缅甸蟒起到一定排挤作用。再加上进入北方低温地区，缅甸蟒的繁殖能力降低，这让它们的入侵不得已放缓了脚步。而短吻鳄则是阻止其继续扩大入侵范围的重要力量。到如今，短吻鳄的种群数量已经成为湿地及本土生态环境恢复的主要指标。由于种群的恢复，以短吻鳄为主题的旅游业也蓬勃发展。
甚至每年在不同区域还有限量狩猎名额。人工饲养个体更是继续供应着皮革产业。在短吻鳄集中分布的南方各州，它已然成为了当地重要的文化符号，推出了各种衍生纪念品。如果没有当年的种群恢复措施，任其灭亡，所有这些如今看到的生态、经济、文化价值都将不复存在，甚至看到它们在沼泽岸边漫步都会成为奢求。